过去每一摆风台若来，云林就做大水，让人看到惨干。为着要做好治水的工作，九年来我甲水利署的同仁行遍云林大大细细庄头，治水的工作咱拢唔敢放松。咱嘛看到治水的工程有淡薄的成绩，但是云林的治水需要继续行落去，建设安全家园是政府的责任。